今天来看看1:87比例公路之王斯堪尼亚精改动，卡车灯光很丰富，全车用了100多颗灯珠，包含02、01、04、02。货箱第一桥可以提升，记住啦，一会要考。货箱直腿也可以控制哦，货箱的提升桥和直腿可不是液压的，不要问了，这么小是没办法液压的。好了，不废话，请欣赏吧。